热狗抛家弃子泡空姐摩天轮约会超嗨，已有家室人称狗董的饶舌歌手热狗，星期天被直击在大直与妹约会，两人有说有笑，互动亲密，怕大家跟他私生活不熟，先来个简报如下。哎呦，没搞错，像狗董这般硬汉会抛下孩子的妈跟妹妹跑来乘坐梦幻摩天轮，实在好下轮。哎，两人快下轮，带我们好好看看新妹妹长得好不好看。苹果后来调查，此女为空姐，外貌大众至正，自是不在话下。但未登记结婚的狗嫂 Jennifer 应该觉得这是歪的吧？哎呦，不愧是嘻哈歌手，狗董与妹一路嘻嘻哈哈，嘻嘻哈哈。但未登记结婚的狗嫂 Jennifer 应该觉得笑屁呀、啊。曾经我们苦哈哈，现在雪球们越滚越大，越混是越屌，其他人像是被结扎。哎呦，就这么巧，这个超屌没结扎的热狗最近高唱嗨嗨人生，嘿嘿，他搭了摩天轮错嗨的啦，确实公亲旅行了这首歌呢。想出来就出来，别理所来，嗨嗨人生要嗨就要趁现在，就算天塌下来还有我们都在，把握现在，Hey let's party all night。 苹果娱乐新闻想出来就出来，回家跪算盘报道。